国宝宝体质的飞鹤奶粉。提醒您本期看点：朴海镇、陈伟霆、张亮、陈晓、魏大勋，看学长们疯狂收割少女心。哦，是在体检吗？你没有发烧。吴昕说一下什么样的感觉？全新东西。那个包好好看，我想要。你要包还是我？情书接力大赛，怎样的奇葩题目难倒众人？哇，这是一场大事，我这么大的事啊，何老师都怔住。念念不忘你昨晚留给我的唇印。哎呀，害羞。Nana, I love you. 韩语。Nana, I love you. 英文。Nana, 爱你。哇。少女心 KTV 大赛，究竟谁能一举猜中少女心？我举报，我小哥在假唱。谁要第一句话都没有。女生思念一个人的时候，最喜欢听什么样的歌？爱的就是你。在下面的粉丝满意吗？听那个朴的歌。第五个，你们全部是靠一个韩国演员在帮你们选。哎，第几呢？100个女大学生，她们有一个共同的名字，就叫做朴海镇。全新游戏单杠跳高大赛，有人惨遭滑铁卢。收手，走。没事吧？好，我想跟你在一起。有人却男友力大爆发。现在平局第七块加上去，我们派出的是陈伟霆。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下。星星呢？没看见。哦！
着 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我们是快乐家族，掌声欢迎我们的学长们，欢迎。一个人来介绍一下哈。好，首先呢是这个前一段热播一个剧叫《奶酪陷阱》啊，这个刘正学长。啊，对，我们好久不见的朴海正。好久不见，大家好，我是朴海正。네안녕하세요박혜진입니다저는치즈인더트랩에서따뜻하지만때로는살벌하고때로는달콤한선배역할인유정선배를맡았습니다时而温柔时而腹黑，这个角色还是蛮有层次的哈。学长，那接下来呢，其实之前他在这个剧当中也跟朴海正合作过，但是最近有新的这个电影要跟大家见面了哈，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张亮学长。Hello， 大家好，我是张亮，我是一个就是宿舍长，而且还是宿舍长，为什么呢？寝室长是吧？对，活都是我干。对，但是我是属于那种比较热心一点的，对。然后还有一个事儿，就是我最近的电影就是《爸爸的三次婚礼》马上就要上映了，希望大家到时候支持一下。爸爸的三次婚礼马上就上映了。廖伟霆呢也在我们台的这个热播剧《因为爱情有幸福》当中担任主演，我们欢迎陈伟霆。大家好，我是陈伟霆。我是牛牛。我是一个教授。没了，没了。你在生活当中是一个什么样的学长？肯定是坏的那种。哦，你是坏的，坏坏的那种。是不是很多学妹学弟都听你的？必须要听，必须。好，我们这是一个很有权威的这个学长哈。下面这一位真的是学长了。好，我们掌声欢迎陈晓。我是在《睡在我上铺的兄弟》当中饰演林向宇，然后。是一个很乱七八糟的想的事情的那么一个学长，有点没阵型。What？ 但是对待感情是很专一，对待感情很专一，对不对？好，电影什么时候上？电影是4月1日上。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还剩一位了，就是我们的魏大勋了，好不好？好，你在这个《因为爱情有幸福》里面其实也有出演嘛，对不对？对对对，我饰演的是欧阳天宇，然后我觉得我是一个搞笑的学长。搞笑的学长。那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现在流行的一些剧集当中收割少女心的方式有哪些，好不好？其中呢有很多都是我们台上的这些男神们完成的，我们看看学长们都做了些什么撩动人心的事情，请看。有一种生物，它们让人尖叫，让人疯狂。有一种生物，它们掀起一股热潮，让人花枝乱颤，让人趋之若鹜。没错，它们就是传说中的学长。等一下，我会对你负责任的。等等，画风不对呀、啊。我们今天要说的不是这种类型，而是这样有颜有肉、潇洒倜傥、人见人爱、花见花开的完美物种。今天这几位帅气、迷人、高端的学长，就要教教你如何收割少女心。第一步，学会浪漫牵手，这种深情，这种宠溺。一秒让你面红耳赤，小鹿乱撞。第二步，掌握各式拥抱、战力抱、硕士抱、公主抱、后背抱、出其不意霸道总裁抱。就算小公主也为你倾倒。第三步，领会浪漫亲吻，深情的吻，温柔的吻，出其不意的吻，不知哪个姑娘扶得住啊。侄儿英雄救美，顺势满怀倒。天哪，想想都美好。扑通扑通，今天就看看哪位学长更能俘获你的少女心吧。
有几个画面看得鸡皮疙瘩都起来。没几个，就是好像扯被子，然后突然两个人倒在一起、啊。我怎么觉得伟霆有一点害羞？对，现在流行说各种杀嘛，杀就是被那个虏获的意思。一下就征服了。对，俘获的意思哈。那我们接下来呢，就请我们的这个学长们现场给我们展示一下几种这个宠溺的这种。杀。对啊，第一个呢是这个摸头杀，我们有请这个海正来给我们这个示范一下，好不好？你要邀请一个搭档，好不好？张亮，压力好大呀！压力好大，压力好大呀！是在体检吗？这牙口不错，特别像五官科的那种，特别像在检查有没有动过哪儿，你知道吗？好，刚刚这是摸头杀，还有一个叫额头杀，我们请我们那个伟霆来帮我们示范，好不好？那姐吧，额头杀怎么了？我要怎么样？站好，你给我额头就好，你就像刚才欣欣那样，就是像一个道具一样就好了，好不好？没了，你没有发烧，什么意思啊？跟摸头杀的差别，其实没有完成，最后应该贴到符。天灵灵，地灵灵，镇住！不是，最后我叫你一声，你敢答应吗？但其实我觉得找这个发型就是为额头杀。陈晓，这个我把这个撩起来，跟刘海都掀起来了。陈晓展示一个又新的一个叫后背杀。哎呦，我的天！一上去后背都痒，想着都痒。来，邀请欣欣来好了，欣欣来，加油啊！欣欣，压力好大呀！这个环节真的带点灵魂，你是怕得罪粉丝对不对？没事没事，这都是我们节目的需要。你就是万千粉丝的代表，对，你万千。因为我前两天刚加了陈妍希的微信，我觉得不太好看。那你什么要下去先发个微信跟他报备一下？哎，不用不用，来，我要干嘛？后背杀。他怎么？哎呀，你转的也太快，你太像个道具了。对啊，你太快了。这就是后背杀，是吧？完了，没有，这不是暗杀，大家看不见陈晓在做什么。这样刚才，你这是刮痧，这不是按摩。后背杀啊，后背杀。我懂了，就是也不是抱，而是用身体去抵住后背，是不是？就是你，哎，吴昕说一下什么样的感觉？吴昕说一下什么样的感觉？陈妍希，对不起，不是有意，不是他，可能已经拉黑了。我们再请张亮，再请张亮示范一个叫锁喉杀。这个是真杀。这是一个武术动作吗？感觉要玩真的了。锁喉杀，你这样把喉。就是两个人在逛街的时候，然后这样子，比如说，哎，两个人，哎，我要买这个颜色，我说这个颜色好，然后两个争执起来之后，OK， 好，那你就买你这个颜色好了，好，买完之后走了，走了。啊，我明白了。但是呢，就是如果加一点的话呢，加一点，中中得斗。如果提的话呢，就是我让你买。但此时此刻，我一个高跟鞋，哇！谢谢大家，谢谢。
本来说是学长的各种必杀技，怎么到你们这变成擒拿？擒拿格斗术变成了那个女子防身术。对，好，接下来那个大勋，你也杀到什么新的杀吗？小腿，小腿杀吗？小腿杀怎么？小腿怎么杀？小腿杀怎么？什么时候能用到小腿杀呢？你要就比如说你要生气的时候，你要走了，我就可以使用小腿杀。我大概能想到，来，你来个小腿杀，你就说，魏大勋我不理你，然后我们往那边走啊，走，魏大勋我不理，魏大勋我不理你了，不要，你了，不要，你这个大勋，你这个不太适合你，因为你个子太高，像我们好容易小腿，我还能脚踝杀。脚底杀。好，接下来呢，最后呢，我们请朴海正来给我们来个混合杀。混合杀，对，你们俩商量一下看怎么个混合杀。够。好，欧巴，看包。什么？怎么了？那个包好好看，我想要。乖乖乖，这个包很贵，不卖不卖了。哎呦，浑身都疼。怎么了？我们回家，你们休息吧。欧巴，如果不买包的话，我根本走不动路。知道了，买吧，买吧。啊，服务员，那个，除了那两个，全部都要。不是一个吗？嗯，一个。听懂了。一个，就一个。这个、一个。一个。啊。现在就拿。哦，不用打折。你现在还了吗？还好。谢谢你。所以。你要包还是我？两个都要，那就是包我。什么鬼？包你。谢谢，谢谢。你要包还是我？好，刚才呢，其实是说实话，这些一定要在真情实感到来的时候。真情流露才会打动人心，所以呢，是一个我们觉得啊小有趣的示范。接下来呢，我们来一个简单的游戏，让这个热血啊这个活动起来。我们要进行一个蒙眼枕头大赛的游戏，更适合中国宝宝体质的飞鹤奶粉。提醒您稍后看点，蒙眼枕头大战，你的陈伟霆、陈晓满血开挂。哇，吓人！叫自己是个洗衣机，想洗干净这个枕头。情书接力大赛，怎样的奇葩题目难倒众人？哇，这是什么大事？我这么大的事啊？何老师都怔住了。念念不忘你昨晚留给我的唇印。哎呀，不行。娜娜，超大你。韩语。娜娜 ，I love you。英文。娜娜 ，I stay。哇。的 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我们是快乐家族。接下来呢，我们来一个简单的游戏，让这个热血啊这个活动起来。我们要进行一个蒙眼枕头大赛的游戏。蒙眼枕头大战游戏规则：游戏分为攻方和守方，攻方派出一名队员，在蒙住眼睛的情况下用枕头进行攻击，守方五名队员只能在规定的黄色区域内躲避，被枕头打中或双脚同时离开黄色区域则为淘汰。韩老师队派出陈伟霆进行攻击，看伟霆能否横扫千军吧。我们准备那个指挥啊，伟霆，现在在你的前面，稍等，先打一轮，预备开始，来打，好，打得好，身后，横着抡。
稍等啊，后面后面抡好，抡好，抡好，好，无限出局，这两个，好，抡好，好，抡好，好，抡好，最后一个，最后一个，好，后面，稍等，听我说啊，后面，稍等，听我说啊。枕头噩梦，我会发噩梦的。不是你玩的时候，你就会想赶紧把我打走吗？太吓人了！他那个枕头是带风的，不像亮哥，亮哥这个游戏我都没感觉到乐趣。可以换一个人，让我们再感受。伟霆太快了，伟霆有多少秒？伟霆应该是20秒，35秒，哇，好快啊！好，那个为了让你们感受到乐趣，我们再补你们一发那个陈晓的，好吧？好，来。朝向我啊，敌人就在前方，好不好？预备，开始，往前扑，前面两位，哇哇，就是你，哇哇哇哇哇，啊啊啊，乱乱乱，前面好不好？我们接着，对，好，哇，乱，往前走，对，往前，再往前扑，往前走，朴海正出局，好，来。吴昕，好，吴昕出局，好，后走，在你身后，在你身后，对，往前走，往前走，再继续往前走，往前走，好，好，往后，9点钟方向，好，九点钟方向，谁方向一不打，谁方向一不打，往前走，往前扑，往前扑，好，地上，这下来让他把人打。好了，准备。好的，打到脚，哇！碰到了，脚是碰到的。陈晓，你都快把自己给拧干了。你好像在中间发踢，好怕你。陈晓是用生命在，我觉得陈晓在打。陈晓特别像自己是个洗衣机，想洗干净这个枕头，一直在拧，哇！累死了，好的，那接下来呢，我们会要再邀请上，几位好朋友跟我们一起，我们要组成一个校服的 party， 你来自不同地方的不同的校服的风采，我们在今天晚上快乐大本营的舞台都可以来领略。那稍微等一下，我们换好衣服之后来跟大家见面，待会儿见。有请全世界学长眼中最美的校花谢娜、吴昕、梁田。有请从泰国偶像剧中走出来的最王子范的学长和九尾鲛海涛。接下来有请我们最 international 的海归学长陈伟霆魏大勋。
有请颜值爆表的青春活力派学长陈晓，李现、刘若英。三位，有请拥有逆天长腿的中韩暖男学长代表姚海镇张亮。来，我们所有的男生到中间来。来，刚才维嘉跟我介绍说，说什么？他们两个穿的一个是秋装造型，一个冬装造型，我觉得没差呀、啊。我跟海涛的也是穿的泰国的秋冬的跟春夏。谁是秋冬，谁是春夏？我们一年四季都是秋冬春夏。大兴跟伟霆出来之前，因为他们是有点那种 rapper, 嘻哈的 rapper 嘻哈的风格，但我没想那个风格能够从后面一直坚持到现在。给大家介绍我们台的优秀的青年节目主持人。主持人，对，就现在也转行做了演员，然后跟魏大勋和伟霆。是转行还是同时？同时。乱说呀！对不起，对不起，假的。我还是个主持人。对，梁田在《因为爱情有幸福》里面也跟这个是伟霆的妹妹，然后大勋的。对，女朋友啊，好，女朋友啊，对，好，非常愿意承认可还行，但是另外有两个年轻的新的面孔啊，这是跟小一起主演这个《睡在我上铺的兄弟》，一位是来过大本营的我们的刘瑞麟，欢迎欢迎，还有中间那个个子高高非常帅气的是一位新的演员叫李现，欢迎。对，今天他们三个因为穿这个衣服，我过去的时候没看到他们三个，因为三个特别自然的来，陈晓带给他一二三，后台的感觉。穿上衣服是帅的，看谁不顺眼的话就来您，过来。那接下来呢，我们要从真的三个方面来考验，到底谁是最懂女孩的学长？我们要进行的是五行情诗续写大赛。五行情书续写大赛游戏规则，所有人分成两队，根据命题，每队以接力的形式依次派人进行情书创作，每位队员只可创作一行，每轮命题续写完毕，由谢娜、吴昕、梁田三位评委为自己喜欢的情书送上鲜花，两道命题结束，获得鲜花多的队伍获胜。第一题，题目是春风沉醉的夜晚。你们可以安排一下这个出战的顺序。诗的开头最重要，因为诗的开头一个是立意，另外一个定基调，对，甚至还定字数。诗欣没听清楚你在讲开头立意，那为什么开头立意完了要定机票？因为要上天呐，走，你咋不上天？你咋不上天呢？因为在这个春风沉醉的夜晚要早点走。先拍第一个，你开始写啊。好，陈伟霆写第一句。好，来来来，你拍的是。现在是中美青年的这个诗歌文化交流，我们第二个大勋，好。啊！哇，这是一首大诗。哪个队伍会问我？现在还有就这么着吧，就这么着，拉他上。哇，这么大的诗啊！完了完了，嘉哥，高手来了。嘉嘉刚才那几波。八百鞋，时尚时尚最时尚，摩擦摩擦，加加光滑的衣裳，摩擦。啊，好快啊！好，写完了，维嘉写完了，到我了。我已经有画面了。何老师都怔住。何老师，这个诗大不大？完了完了，这么快。非常写完了，我来看一下，我来看一下。你们看一下，先决定翻开谁的。先看这个是吗？好。因为刚才这边说这边题出的很大，那我把大的呢留在后面。我个人是觉得这个比较精彩，我认为这个要放到后面，但是这个确实小。我们翻开之后，每一个写那个的人就把它念出来，好不好？来，你们坐好。先看我们的吧。好，来。我不敢相信花了那么久写的。首先是。第一学长组，春风沉醉的夜晚，烟雨春春夜未眠，繁星点点想念与你。真的不错，海正来一遍，海正来一遍，海正来一遍，他自己来一遍。烟雨
春夜未眠，繁星点点想念云。好，因为今天这个诗真的很大。好，佳佳到你了。哇，好多字啊，这边。哎呀，害羞。第一句就，我是没看。哎呀，所以我们泰国人害羞。所以这一句句的来吧。第一句是谁定的基调？伟霆定的基调。那我就不奇怪。好，来，开始。念念，不好意思。怎么还卡痰了？沉醉了。念念不忘，你昨晚留给我的唇印。第二句谁写的？我想打他。什么高智商？心心念想，我要打他。来，我主要是跟他要匹配。心心念想，我要打他。大勋是这样的，最忌讳就是第二句用第一句用过的字。哦，你用过这个字，这个字，你我你基本上是照抄上一句的。来，你念一遍，念出来。心心念想，我前天送给你的忧伤。什么鬼？大勋，这是情书，这等一下，你怎么我不知道怎么来对上啊？为什么又往前？昨晚留了唇印，然后前天有哀伤，昨晚留什么唇印啊？因为前天有哀伤。不是，是这样的，你们不懂，因为我们诗中的女主角是一个以德报怨的女孩，好吗？前天大勋给她一个忧伤，她隔天送了一个唇印，对不对？来，所以第三句来了，第三句是谁写的？第三句是我，海涛。所以第三句来了，夜夜回望。你我曾经，哎，回望的望字，我想是说你是想忘记的忘，还是忘的忘？就是要忘记，因为就是有很多的忧伤嘛。啊，就是要忘。你这句的灵感来自于明天的明天的明天吗？不要忘。明天的明天的明天。曾经的曾经的曾经。这一句是何老师拐的吗？因为我发现这三个人每天晚上好多事儿。一直纠结在那儿。文老师创作这四个字的心路历程是该做减法了。对，我一个是四两拨千斤，另外一个我觉得帮他们转弯啊，不能老扣在晚上。所以呢，我就深情的对天亮之后啊，对天亮之后，天亮之后引发一些新的话题。天亮之后不要说晚安，我没有想到他又扯到晚上去了。那何老师，如果是你把天亮之后已经转了，如果给你留最后一句，你会转到哪里去？说你爱我。哇，不要，我是这样的，我觉得天亮之后，烟雨春夜未眠，繁星点点想念与你。为什么大家的生活没有白天？因为主题是春风沉醉的夜晚。对，我们投票之前，我们每队派一个代表来拉拉票，好不好？可以。我们队派陈伟霆拉票，来。我。哥，你别闹。哦，对，你是我妹妹，不可以。哥，你别闹。可以，暂时不是。啊，暂时不是。好。刮呀。啊。哦，哥，我知道了。哦，他只供梁婷一个，然后接下来你们这边派谁来拉票？来，分别使出五，集体后背伤。这什么是在叫全家福吗？这很像哎。罗明，红木尼，나머지두손이도같이받을수있게나나에게기대해볼게요。他说期待你能够给他满意的结果。好，接下来依次投票。首先，吴昕，请投票。要是让我选的话，我这两个我会选择，比较简单的那个。然后第一个起码还是有一个整体的意境在，我选第一个。哦，接下来，娜娜和梁田谁后发，谁倒霉，因为最后那个人很有可能会很纠结。那不，你这女孩，你一来怎么就学得这么油呢？对不起，娜姐，不是我，就是那什么腰疼，坐久了，坐久了腰疼，真的，娜姐，谢谢娜姐。
你最好是投同一个，这样呢给我一个那个什么。那结果就出来了。大姐虽然让你先投，但是我个人觉得，起码这个他可以简单粗暴的让我知道他写了什么。明白。对，所以我会。好，太长了，我先来投这个。对。对，娜姐我已经投完了。我投的这一套。投给自家人。谢谢。谢谢梁姐儿，谢谢。我哥棒棒的。这女孩怎么回事？一边投票。有一种友谊叫何炅谢娜。多年的感情比不上一个包吗？娜姐，那剩下几个包我们全包下来，只要你投我们，对不对？对。说实在的，就是这个呢，就是比较看得懂一点啊。这个呢，是我觉得有一个亮点，我实在分不清楚他说的是什么时间。对，一会儿是昨晚，一会儿是前天，一会儿是曾经的曾经的曾经，一会儿是后来天又亮了，一会儿说。天又亮了，然后又说了晚安。颠三倒四的性格非常像我。Yes， 但是我内心深深的、深深的把这一份心中的这个花投给我们的朴大哥。我们不要笑。朴大哥，不要装火。朴大哥还刘海哥，完了那也刘海哥。你一下把他从偶像剧支到那个卖泡菜那摊儿去了。我们不要心中之花。朴大哥，这给天亮之后。哦，有一种友情叫何炅。心中的花给朴大哥。他生气了，他生气了。你有没有注意他的花都是从屁兜里掏出来的？好，你们要是不服气，我们第二轮我们各自在那个好好站一站，好不好？好。第二轮这首诗的意境，两队非常有发挥。是。因为呢，这个意境就很大。叫什么？我的女神是娜娜。两队可以从这首大的意境中尽情的发挥。一种友情叫何炅谢娜，我们弃权可以吗？不一定，不一定，不一定。我刚才这友情分已经拿着了，下一轮就肯定是公平的了，好不好？啊，我第一个写，好不好？我第一个写啊，准备了吗？订机票了，老师，订机票。更适合中国宝宝体质的飞鹤奶粉，提醒您稍后看点。情书接力大赛，怎样的奇葩题目难倒众人？娜娜，她的韩语；娜娜 ，I love you； 英文；娜娜 ，I stay。少女心 KTV 大赛，究竟谁能一举猜中少女心？我举棒，我小哥在假唱，谁要一直画着对吧？女生思念一个人的时候最喜欢听什么样的歌？爱的就是你。能感应的粉丝是吗？听那个朴大哥。第五个，你们全部是靠一个韩国演员在帮你们。第几呢？一百个女大学生，她们有一个共同的名字，就叫做朴海镇。 vivo 再继续。星期六的晚上，来到我们的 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我们是快乐家族。我第一个写，好不好？我第一个写啊，准备订机票了，订机票。好快，快，下一个。这个题目不是很好写，写好了是让本人很感动，写不好感觉像一种讽刺。写得这么快啊，完全不用想的吗？是发自内心写的吗？又去了。朴海镇上去打了一个叉。不知道为什么要翻过来的时候，要翻过来的时候，我内心无比的紧张，因为这种事啊。你先别看，你先别看，欣欣、梁田，我们来决定一下。哪个是第一句啊？这上面是他用韩语写了不同的版本。对，我们这首诗准备就是发国际的。
其实我们做了很多个版本，因为娜娜你值得，是不是？你非常 international， 非常国际，值得全世界的拥爱。这个基调就定的，是吗？嗯，我们好了。这两首非常有什么？他们真的是用心写的。这题的命题是《我的女神是谢娜》，我们首先来看这边国际组的。我眼光不好，我品味不高，我遇到的女孩不多。可是，就算我弥补了所有的缺点，我的女神还是谢娜。怎么样？没懂吗？这种诗是讽刺吗？是藏头诗？是藏头诗？是反诗？哎，等一下，我来分析一下啊。你说你首先说你眼光不好，我品味不高，我遇到女孩不多，表示就是你遇到的人少，然后你说我的女神是谢娜，那么就是如果你遇到的人多的话，女神就不会是我。没有，是这样的，我眼光不好，品味不高，遇到女孩少，然后我的女神是谢娜。但是就算我弥补了所有的缺点，我的眼光变好了，我品味变高了，我遇到的女孩变多了，我的女神还是谢娜。哦，原来我们、就是、原来我们这首诗里还有这个含义。这个其实是讲述的是跟着女神一起成长，就当女神是什么都不是的时候。我记起来了，我的粉丝有这么一句话，这些年换了多少信仰，唯一不变的就是谢娜。你自己写一首，真是感动的，而刚刚笑得我口水都出来了，还是很开心的。好，下面这首国际大师来了。好，请朗诵。第一句基调是那个海正定的基调。海正定的。娜娜，我爱你。第二个谁？娜娜，我爱你。娜娜，我爱你。这是重要的事情说三遍吗？重要的事情不是三遍就够了吗？四遍，后面还有。娜娜，我爱你。娜娜，我永远的女神，我爱你。这感觉是娜姐小时候收到的情书吗？其实，你们就一个人来写就可以了。我给你分成五份啊。那个海珍还特别用，台词这么贫乏吗？他特别用心的。韩国人这样我能理解。前面几句话翻译成了各国语言，对，看那上面写的。나는사랑해。사랑해。韩语。나는 I love you。英文。나는爱してる。哇。나는사랑해。나는 I love you。나는爱してる。哎，那个导演，可不可以从这儿下面全部去掉？好，我们现在要是投票了，对不对？要不要你们三个一起投算？好，李一铁，一起。啊，主要看你的想法了。对，主要是这个，你们觉得呢？你的感觉呢？反正就是一个是纯恭维，一个是转着圈的恭维，就是这两种感觉，看你喜欢哪个。你觉得这一个是娜姐小学的时候收到的一封情书，一个是娜姐成长之后收到的一封情书。就是这个是在小学的时候对你的爱慕，然后后来她上了大学了又写了一封给你，还是对，就是这两个诗中间差的是一些学历上的东西，年纪。对，那么感情上呢？都浓烈。你投哪个？我这轮还是投这个，毕竟动了点脑子。这个哈，对，来呀，投一个。不，你听我解释行吗？怎么了？听我解释。我亮哥要解释。所有的女孩都得听好了啊，这个是属于手段。哇哦，套路。这个是本能。哇。亮哥的这句话打动了我，我本能的走到了出于本能的这封情书旁边。我们没有人要拉票吗？刚才这一段张亮这段非常精彩的，我觉得亮哥说的有道理。你怎么这样呢？有一种友情，这只能用一次。我不用这个，我换一个。刚才说是本能跟手段的方式，对吧？
如果只靠本能，干嘛要写诗？如果用本能直接去买包，娜姐，如果这两个诗呢，完了以后都是杰哥写给你的，你最想看到哪边的？我说我实在话吗？啊，简单一点的。所以最后我投的是撒拉黑哦。我们3-3平哎。哎，3-3平怎么办呢？我们来看一下目前攻占少女心的指数排行榜，请看。1-1平，掌声给我们帅气的男生们。好，我们进入下一个环节，上道具。好，我们接下来要继续来攻克这个少女心的指数了，好不好？这一轮要比的是什么？这一轮呢，我们来比拼一下大家对这个女生心目中针对自己的非常有用的情歌的了解程度。少女心 KTV 游戏规则，娜娜、吴昕、梁婷来出题，每个主题下将会给出由100位女大学生选出的10首备选歌曲，两队学长们分别来猜哪一首是女生心中的 number one。每队有2次竞猜机会，猜中 number one 的队伍直接获胜，若都没猜中 number one， 则猜中排名更靠前的歌曲的队伍获得胜利。好，我们一起来看这个第一题情景是什么样的。第一题是，你们觉得女生思念一个人的时候最喜欢听什么样的歌呢？好，要准备选择啦。我们先石头剪刀布决定哪一队先来挑，好不好？好，来，那就是何老师和你们谁？我们这边派，谁？我们这边派伟霆，石头剪刀布，来，亮，张亮，你跟他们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好，输的先选。好了，先可以。我们先选，我们选哪个？我们选味道，因为我刚才问了伟霆，说他会唱味道。啊，味道味道味道，我一想就是味道嘛。我纯属点歌。我一想肯定就是。你们的答案是什么？味道。味道。味道。我以为相信可以很少，我以为我能过得很好，谁知道你想你思念苦药，无处可逃。想念你的笑，想念你的外套，想念你白色袜子和你身上的味道，我想念你的吻和手指淡淡烟草味道，记中曾被爱的味道。你看这个歌词里也用到了曾经，是思念，非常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味道》这首歌可以排到第几名呢？第几名？第五。哦，你们选。来，嘉哥这边选了。现在的女大学生都在想什么呀？现在有两个意见，一个是陈晓非常有主张的说，我觉得他觉得女生在思念一个人的时候会唱我愿，会听我愿意，我愿意。然后是海镇，他觉得。海镇他觉得。他觉得陶海镇，他觉得应该会是亲爱的。你亲爱的你怎么不在我身边，他是按歌词的那个歌名来。可是我觉得有可能。哎，海正海正海正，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这是我愿意，我愿意。可是亲爱的你怎么不在我身边。 Choose one， 选一个。哦，是这首歌啊。那我对对对对，我以为。好，选定一个。第五个。啊，选定一个。한국부른게한국인줄알았네。刚刚唱的是两首吗？不是一首吗？那叫亲爱的，我愿意。我的妈呀，朴大哥又选出来了。你又选出来了。朴大哥选第二。Number two。第二首吗？而且朴海镇丝毫没有要跟我们商量的意思。突然好想你是吗？你要不要问问他们的意见？要不要问一下？现在是有3首歌，我们这边纠结。想一个人什么？2首，突然好想你跟我愿意，大家。行，我们再听。
哪个？在听那个朴大哥的。你们全部是靠一个韩国演员在帮你们选的。本以为这个游戏朴大哥参与不进来，结果参与度最高。因为我们也想选这首。呀，我们先选。你们唱。不然，有本事你们让朴海正唱啊。来，我们一起来个合唱啊。哇，这首厉害了，所有朋友一起来。一听就想哭啊。你们每次都拉他一起站起来。空气突然安静，最怕朋友突然的关心，最怕回忆突然翻滚搅动着不平息，最怕突然听到你的笑。我觉得我小哥在假唱，没唱没出声，不会唱。陈晓的一直话筒对吧？我举报他。来，我们这样好吧？我们来看，突然好想你。不要。我们韩国的有可能朴大哥选的会是排第几呢？一起来看。选这个了，我一点余地都没有，因为石头剪刀布也是我自己出的。因为如果我们要先选，我们也选这首，一个韩国人选的。恭喜朴大哥！下一题，这一轮是加油！大家觉得？来，伟霆，我们加油！一二三，加油！我以为会有什么口号。好，换题了。这道题，女生在热恋的时候最想听什么歌呢？倍儿爽是什么意思？有谁会整倍儿？先石头剪刀布，决定谁先挑。朴海镇，你们看谁？刘瑞麟上。One, two, three。啊！我们赢了。你们先选你们的吧。选好了。你们选的什么？爱的就是你。爱的就是你。看下面的粉丝反应，什么？你们年轻人都不听这歌吗？所有的女生粉丝的反应，别改了，就是爱的就是你，特别棒，绝对是第一位。爱的就是你，好，爱的就是你，现在请放出来。我们走，请。我真的爱的就是你。跟着很像的人把你拥有，失去才会懂得珍惜。但我珍惜你，伤越痛就是爱越深。我不相信，你和我同时停止呼吸，每一次我们靠近，你让我忘了困惑，忘了。赢了，
赢了，赢了，赢了，就是、赢了。现在，我想问一下，中间为什么你们笑？伟霆你在笑什么？不，他在喊，他说哦耶。哦耶，耶。那个歌里歌里都有啊，什么哦哦耶耶。因为这个海涛刚才耶耶，可能这个歌掉了两名。来，我们一起来看这首歌的名次。五名开外。又是第五啊！多少多少？第五。他们第五在第五名。我不得不说，对方根本没用心在思考。一个女生热恋当中怎么会唱一个男人的歌？她一定会唱一首情歌。天，不是，那是最喜欢听什么歌？对呀，听啊，也是听，也是代表自己能够跟着一起唱的。所以呢，我们综合朴海镇的意见，我们选第一首叫做《暖暖》。温情天后是梁静茹的吧？对对，我们又说错了。有本事你们让陈晓唱啊！来，我们一起来听一下《暖暖》。暖暖，想到自己热恋的感觉了吗？可以随便的，你说的我都愿意去。小火车摆动的旋律都可以是真的，你说的我都会相信，因为我完全信任你。细腻的喜欢，毛毯般的厚重感，晒过太阳熟悉的安全感，分享热汤，我们两只汤勺一个碗，做心房暖暖的好饱满。我想说其实你很好，你自己才不知道，真心的对我好，不要求回报，爱一个人希望他会更好，打从心里暖暖的，你比自己更重要。真的吗？非常有信心，要举报，要举报，举报！来人听歌来了，陈晓就这首歌会唱，真的吗？哎，每一个歌都没张嘴，就这个歌特别可爱，一直在摆头。就是这样的，前面呢，李现是会唱副歌，然后我晓呢是从头到尾都会唱，维嘉跟张亮两个人。对，不是，他们那一刻如同朴海镇第二啊。让我看这个，好，我们来看看。暖暖到底是第几名呢？啊 ，Odoki Odoki， 这游戏是是不是朴海镇发明的 ？Odoki Odoki， 怎么可能 ？Odoki， 哇，看弟弟，再让你选一个，你再选一个，朴大哥。选个第二，我觉得海镇应该能选出第二名。对，你再选一个，选个第二名。哦，五个，第五个，第五个，宠爱，看一下宠爱是第几名，把所有的名次亮出来，把所有的宠爱第几，宠爱会不会第二名？TFBOY 的歌，朴大哥简直就是这个游戏的张世博。搬过来了，哎，搬过来了。哇，太厉害了！再选一个，再选一个，朴老师。你就像世界杯那时候那条章鱼保罗，你就吃掉了。一百个女大学生，她们有一个共同的名字，就叫做朴海镇。这一轮又是何老师这边说，不唱好了，不唱了。收割女人心，女孩心，当然只动嘴皮是不够，还要有坚实的臂膀和强大的体力。接下来要挑战的游戏，就是要看各位的男友力够不够强。马上进入到我们今天的终极挑战，单杠跳高。更适合中国宝宝体质的飞鹤奶粉。提醒您稍后看点，全新游戏单杠跳高大赛，有人惨遭滑铁卢。收手，走，没事吧？
海涛，我想跟你在一起。有人劝男友力大爆发，第七块加上去，我们派出的是陈伟霆。vivo 智能手机。接下来就要考验我们的这个男友力了，在比赛之前我们先看看目前为止的少女心的指数积分榜，请看。2-1。今天输的那一队有一个非常严酷的，就是真实的惩罚，就是输的那一队的人要发微博夸奖对方的队员。是一对一的发吗？一对一的发。哦，对。输了的呢要一对一的，就是外在和内在就是都用一句话来表扬，然后最后说一句我想和你在一起，好吗？不要随便加码了。这哎，我们是女生，我们要求嘛。这一轮的游戏是这样的，这一轮的游戏呢积2分，所以就会有可能改变结果。如果你们赢，你们就赢了；如果我们赢，我们就翻盘了。这个游戏是积2分的哈，所以呢，大家一定要小心。这个游戏呢非常简单，单杠跳高。游戏规则：红蓝两队各有5名成员，两队的5名队员需按照从少到多的次序依次挑战圆台的高度。方式是借助蹦床跳上单杠，再借助自身弹跳力跳上圆台，并保持3秒站立不倒。每队起始圆台数为2个，挑战成功，下一位队员才能挑战更多圆台，上限不限。最终成绩由本队的5人累计完成的圆台数为准，跳过更多圆台数的队伍获得胜利。那也这样，我发2条微博，我可以不上吗？好，我想跟你在一起。佳音，我必须要跟你在一起。没有，因为我觉得这个可能跟观众说一下，你们现在看起来可能很轻松，但当你站上去的时候，那个单杠真的非常高。Oh man！ 因为像我1.8米的高度，我看过去简直就是耸入云霄啊！真的，海涛加油！两组通过激烈的讨论，各自产生了缜密的排兵布阵，究竟哪一队能更胜一筹呢？敬请期待吧。好了，我们现在双方先公布第一位队员，好吗？第一位队员，我们是实力战将，心机 boy 杜海涛。哇！为啥要后面还有一个？因为我知道你刚才全部是在麻痹对方，对不对？那也这样，我发2条微博，我可以不上吗？对。你根本不怕。我根本不怕呀、啊。这有什么好？就是跳上去吗？叫天导，加油！好，你们第一位是谁？我对，好，第一跳，蓝队派出杜海涛，红队派出李维嘉出战。发微博，我可以不上吗？面对忧心忡忡的海涛，维嘉也显得信心不足。到底谁能为自己的队伍赢得开门红呢？每个人有2次机会，海涛加油！只有他跳过了2块，我们才能往上继续累加。今夜我们都是海涛，上。你个子高没事，你肯定可以的。哎呦，哇，这床踩着踩垮了。我们只有一个蹦床吗？只有一个啊，只有海涛你不用试了，来进来。哇，吸进去了。好恐怖的。哇，这种感觉哦。哇，所有的弹簧都到极限。海涛，海珍一直握。来，加油。开始了。往上看。来，走，3-2-1，抓住了，起，吓人吗？特别吓人，哎呀，是特别吓人，我跟你说。海涛加油，勇敢的跳出去，3-2-1，去抓那个杆，它是属于你的，你值得拥有那个杆。跳累了，你好吗？哎，后面弹簧都没有力了。好，来了，来，准备。所以就是那个手势，自己在支持，来弹起来，预备起，好吧，反正有2次，第一次管他嘞，好，来一次，对，海涛这样是跳上不是跳下。海涛我告诉你这样，海涛你刚才跳的还不如你站的那高。我刚才观察了一下，蹦床给你捣了乱，
你甚至比在原地跳还矮，你这样直接站在边上去够那个杆，你够得到，好不好？好不好？你懂我的意思吗？好不好？来啊，准备，跳出去，来，三、二、一，走，勇敢的海盗，没问题，勇敢的海盗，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跳到最上面来，跳到最上面来，适时的收手。要站上去三秒，好，来，没事，海涛，你已经尽力了。好，回家上，加油，加油，来回家。太远了。好，来，留给维嘉选手的时间已经不多了。啊，对。放松放松，维嘉进行第二次尝试，来，所有朋友掌声给到。站三秒才算成绩啊！站三秒才算成绩。第一跳，红蓝双方均无成绩入账。第二跳，蓝队派出何老师，红队派出陈晓。是身轻如燕的何老师更有胜算，还是运动员出身的陈晓技高一筹呢？看他们谁能扭转开局颓势吧。何老师，何老师加油！我跟嘉爷充分证明了这个游戏太不容易了。没有，没事没事，你可以。甩太远了，甩太远了。何老师加油！何老师加油！面对队友的开局不利，动手走。和维嘉的悲惨失败，超难的挑战的确前所未见。何老师能打破颓势吗？想加油，你借一点点弹簧力，它会给你一个荡的劲儿。可以的。好，加到第三块。第二跳，两队都成功过关，成绩打平。接下来，蓝队由魏大勋出战，红队派出朴海镇。是身体灵活的魏大勋更有实力，还是身高出众的朴海镇更占优势呢？一起为他们加油吧！
挑战的是我们第三位魏大勋，大勋加油！可以可以的，可以的。大勋，你可以。松手，松手，对手不要太给劲儿。好，没问题。哎，看一下，松手。松满了，不是松满了。有一块，有一次碰到，为什么很犹豫？你其实有一次非常好，那次的机会非常好。没事，大勋，你肯定可以的，你富富有余。卡住。什么？魏大勋，加油！没有踩到，踏出去了，心情是。我觉得主要是我不敢放手，就是我放手的时间不对，就可能丢的时间太长了，我就没劲了。要记住一首歌 ，Let it go。人要学会该放手时就放手。好，我们红队派出的第三位，朴海正先生。跟大家透露一个秘密，今天下午彩排的时候呢，海正荡了两下都摔倒了，而且是那，然后他就过来特别忧伤的跟我说，原本以为会很帅，为什么变成这个样子。所以迄今为止他在彩排之前说彩排到现在完全没有成功过，没有成功过。对，所以刚才上去的时候心情是其实是很紧张的，对不对？일단짱냥한테팁을좀받았고요받았고아까좀겁을냈었는데지금은그냥아예모르겠다라고그냥뛰었어요成功的时候是不是非常开心넘어질것같았어요예근데성공해서기분너무좋습니다成功的时候也害怕因为差点摔倒了还好站住了加到第四块第三跳结束，战况仍为平局。第四跳，红蓝两队分别派出刘瑞玲、李现两位小将。李现放弃了蹦床。跳完毕，双方依然僵持不下，战火白热化。好，我们到第五轮，加到第五块。接下来，蓝队的陈伟霆出战，红队派出张亮。一位是拥有体能优势的全能偶像，一位是身高188的实力男神。谁能为自己的队伍赢得先机呢？第五块，我们派出的是陈伟霆。
局，最后赛点会出现惊喜吗？不再按照刚才的出场顺序，大家可以自由派人来加码比赛。自由派人是不是？对，我们派出杜海涛。What？ 我给大家这个第七罐加上去。锁哥这样大长腿就直接往上迈。Oh man！ 对。决胜局，蓝队由陈伟霆出战，红队由李现压阵，殊死一搏，勇士们加油吧！红队派出的是李现，睡在我上铺的李现。李现放弃了跳床。决胜赛点是成功还是失败？结果是。交替上人，我们陈伟霆上。最后亮哥，你能代表红队完成这个七块，我们就结束了，好不好？亮哥肯定可以的，亮哥太 easy 了，我觉得。谁要挑战八块？锁哥，锁哥啊！亮哥就有一张大长腿。对呀、啊，亮哥腰起来。哇！亮哥是可以的，对，亮哥可以的，你八块可以的，你走上去都行。亮哥个子太有，不行，你还是要借一个力，借一个那个蹦床的力。我不敢相信，因为他整个人会横过去。他可以的，注意安全啊！注意安全啊，亮哥啊！护好腰。这边挨个选对方，好，谁来发你的微博？好，我们这样好了，我们按照对刚才的胜利的这个功劳，海涛先选。凭什么？我选亮哥吧，好不好？亮哥夸你的外在和内在，还说他想跟你在一起。他们不能拒绝，对。伟霆，你要选谁？欧巴。好。好，选海正哥。我怕有微博、啊。大勋。我选我师哥，陈晓。啊。心灵手巧。对，要发微博，哎，陈晓说，哦，想这是真的，我说对啊。你以为这好？好，瑞林。李现啊，只剩我们俩太多。完了，嘉哥。能夸何老师要跟他在一起吗？是。你要不要跟我换？躲过了初一，你要不要跟我换？就要不然我啊，我跟你换，你跟我换，我跟陈晓在一起，你跟嘉哥在一起。好好，可以。因为我跟嘉哥在一起没有爆点，对不对？好吧，陈晓，咱俩在一起。陈晓和何老师在一起。男生收割机吗？把你收了。啊，又割了一个啊。好，谢谢大家。好，成功。谢谢。更适合中国宝宝体质的飞鹤奶粉。
提醒您下期看点。下周六晚，让我们隆重欢迎刘昊然、杜海涛、谢娜、车太贤。谢娜，谢娜，我爱你，努力幸福思密达。我刚有一种我要拿那个终身成就奖的感觉。接下来还有四位要出场，他们是刘恺威、吴昕、李维嘉和张彬彬。我第一次上台跟春运似的。这一切到底是为什么？不公平分组挑战，到底是什么挑战让他们受到如此差别对待？将要举行史上最不公平的一场挑战，我们的掌声欢迎天心大使上场。大家好，我叫宋飞机。现在我叫宋手机、宋腹肌。通过游戏来决定最终的命运，想改变命运可没有那么简单。下雨了，我知道也会。谢太贤的电视玩不好了。也许不一定。好棒啊！我知道我依然还是爱着你。刘恺威，你先把词儿背熟了再 freestyle 啊。幻化心有灵犀，为了翻身他们简直开挂了。咱们白素贞回到正题，五个字，五个字，五个字。那你画完好不好？那你画完，那你画完，画完了，画完了。你看，不敢当了。狮身人面像，回答正确。打死我也不相信，狮身人面像现在长这样了。终极挑战，勇敢的大门。回家。这是一个大局啊，管他。我没想到这个笼子里就是一个社会啊。谁才是最后的王者？谢谢大家，以上就是我们今天 vivo 智能手机快乐大本营的全部内容。好，节目最后让我们感谢母婴品牌红色小象以及飞鹤婴幼儿奶粉你好漂亮对我们节目的大力支持。好，谢谢。好，希望大家如果你快乐的话要看快乐大本营，不快乐的话更要看快乐大本营。希望大家多多关注快乐大本营的官方微信哟。祝大家天天开心，我们下期再见啦。感受着你的感受，感同身受，读你的心，你的泪，你的烦忧，了解你所有，体会着你的体会，共枕喝酒，把你的喜，你的悲，你小宇宙猜透。About you, baby, for you. I don't wanna miss anything about you, baby, for you. I don't wanna miss anything about you, baby, for you. I'm lonely, lonely, lonely. 直到永远